你看农村是怎么用螺丝垫片绑晾衣绳的，真的让我大开眼界了。所以不管晾衣绳你拉多紧，它都会有弧度。那等你晾衣服的时候，所有的衣服都跑到一块儿去了，根本晾不干。所以他们用这个垫片呢，这样绑在晾衣绳上，你看还不用剪断。当你不想用的时候还可以拆掉，不管刮多大风，衣服也不会被刮跑了。我们接着往下看，绑晾衣绳只需要把绳子绕过束，然后在手指上缠几圈，这样再双折穿过绳圈收紧就可以了。然后在绳子的另一头这样打一个圈，你看了吗？然后绳子再双着从圈里边掏过来，就是这个样子。然后把这个绳子绕过束，穿过绳圈，这样就可以把它收紧拉紧了。拉紧了以后怎么捆呢？这样在主绳上缠上3圈到4圈，然后再这样把这个绳头呢从绳圈里这样双着拉过来，它就可以轻松的绑紧。